星和普通人之间永远都是有弊的。当白鹿骄傲地说爸爸参与高铁队时，众人一脸的不屑。以前就是参与高铁队，原来是男车，现在是中车，发展速度很快。希望横店早日通高铁，让我们快速的去你家。冰箱里放碗真的有那么可笑吗？冰箱里面有什么？碗。冰箱里面怎么有碗啊？冰箱里怎么会没有碗？是头天晚上的剩菜吗 ？Next， 第三看过吗？他就是导演。少女时代更好看，还是闪光少女或者快把5个带走更好看？你说的我没看过，我没看过。What the fuck？ 哎，你看过《向往的生活》吗 ？What the fuck？ 新年，对，我知道。当然，我们就是明。Next。吃过鱼子酱就是土吗？不配点什么蘸料之类的吗？其实鱼子酱可以纯品。纯品。知道吗？鱼子酱就是这么吃的，好吧？我知道。是不是？要不给你搞碗泡饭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因为自身原因却让别人付出代价。很恨他，让我有心理上的阴影。因为他怕黑，他不能一个人睡。比如说睡浴缸啊，酒店的走廊我都睡过。他拍照发给他的朋友们分享，包括把我丢在高速公路上，践踏了我的善良跟人格，这给我造成了很大的心理阴影。还好现在不红。Next。杨迪被人调侃，也只能用自黑掩饰内心悲伤。迪哥，你要试一下吗？迪哥，杨迪带着绝对像一条狗。再添个缰绳。原来狗的世界是这样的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杨迪被节目组邀请来做客，却遭所有人嫌弃。我吓死我们锤死你！我本来就不想理你了。谁叫他来的？没人叫他来。我们自己忙自己的。不是你们仨叫我来的吗？还被当成佣人随意使唤。你都来了，你就不请自啊？做饭吗？你把饭给做了。你们煮好饭的时候叫他们，我上去先休息一会儿。我也去，客人来忙就行了。这个念念桃花源的主题就是请一群朋友来当佣人，是吗 ？Next。超越妹妹一语道破现实。有钱人吃路边摊就是接地气，没钱人吃路边摊就是穷，哪有不累的呀？累就累，你不沉迷你也累，你工地干活你不也累吗？晒得不行，只要是努力活，没有人不累。我觉得我一个明明不属于这里的人，走进了这个世界。出来！好，你过去。Next。素人看到自己没有表现出很惊讶，随后便在镜头前开始吐槽。也是没表情，这在外面你看，就外面，哎呀，哎呀，这里，真天哪！我姐就是我小时候的白月光。这一段词儿练了多长时间？是真的吗？我以为是现场反应。萌姐一眼没看到现在啊。你知道这姑娘长啥样不？就是不知道萌姐就是对我们现在活动大概有一个什么样的了解，在哪里都不了解啊。好，那我给你解释一下。你说，我会不会被骂呀？我一直不看人。Next。血痛批明星耍大牌。我真的遇到过这样的女演员，倒杯水都得让助理进门前纸巾擦门，水杯要拿矿泉水冲一遍，吹风机再吹干她才喝。我想你有那么金贵的命吗？没有吧，没有吧。金星一语道破明星片酬高的真相。咱们这儿太把明星当回事儿，就这么高的报酬，还有一些明星参加真人秀的时候还端着那个偶像包袱呢，出工不出力，而咱们那些导演制作人呢也不争气，见到明星以后啊，就见得比他亲爹娘还亲。盘点过年哭着走出理发店的人，满意吗？这什么三角？我不让你按照这视频里给我搅吗？视频的三角。什么三角？这是人家暂停键，这是个暂停的这个键子，不是这个角，这个人家没有这个播放的时候。你给我弄个大视频没事，对，头上贴个单条，在你这基础之上给你改个日系，改毛的日系风格，改日系风格，不这个。台中真的满意吗？
哪个呀 ？Next。理发师给的解释侮辱性也太强了。这发型好看吗？好看啊。哪好看啊？这么丑。你的丑跟发型没有关系。会剪了头发，就可以聊天。Next。那个还得是你呀，还得是你剪，对你剪这屏啊。If you guys like the way my vocals are mixed, download my vocal preset. 剪发后 It's not in the description. Enjoy the cover. Next. 我以为剪了头发就可以了无牵挂，以为不再回头就可以送自己回家。家人们，剪个头发啊，请叫我帅气男孩。Next。哎呦！我天眼睛！你不要哭，我知道吧？别哭。我以为剪了头发就可以了无牵，以为剪了头发就可以了无牵挂。Next。为什么我なぜかとあえてとならお前が令我。我去剪头发了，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做颜值战胜一切。Next。来了来了，他们真的来了。OK，ladies and gentlemen, boys, let's go。这个音乐叫做 Come on, Come on, Let's。我要去剪头发啦，很多人都叫我小心 Tony 老师，那你们有考虑自己的问题啊？我今天让你们知道什么叫颜值战胜一切。Next。你喜欢可爱一点的，还是喜欢洋气一点？洋气是吧？好，行，呢，让你那个爷爷奶奶都不认识你，让你爸爸也不认识你哈，改变特别大哈，哎，让你同学都不认识你，那开始改变了哈，肯定好看，肯定好看。Later。要不你还是把我删了吧，我要记。Next。我以为剪了头发就可以了无牵，我觉得。以为不再回头就可以送自己回家，以为剪了头发以为剪了头发就可以了无牵挂。麻烦点一杯爆打柠檬茶，然后加猪猪。穿短袖会不会很冷啊？本来就很冷，看到你哥。那我点10杯爆打柠檬茶给你当当箱子好吗？10杯爆打柠檬茶，然后要加猪猪。你这个小身板，10杯顶得过来吗？怎么才到第2杯就没力气了呀？怎么换人了？怎么不继续了？哇，哥哥好厉害呀！你这样手就会疼吗？我会心疼哥哥的。不要到人家看哥哥。你确定我的手好有力气啊？好帅啊！不像那个李子有气无力的。
便前往耐心万恶家子音。快点，电梯要关了。来了。谢谢。不是你山炮吧，丢丢人。这人多，别整这东西，行不？不整了。这小夹子。你真不好意思啊，你是山炮，你再整个死东西，我把声带抠出来。别整了。讨厌。今天电梯里必须没一个来。Next。等你俩半天了。来啦！哎，这是你画的乌龟吗？你把嘴闭上吧，烦不烦？我画的咋了？啊，好可爱呀！这也是你画的吗？这一看就是个大傻子摔倒了，太蠢了。也别笑人家，可能也不是故意的。走了。那个傻帽不会就是你吧，哥哥？闭什么死夹子，烦不烦呐？哥哥慢点走，别再摔了。跟你说，同样的错我不可能犯第二次。别生气，我这还有点水，给你洗洗脸吧。你这水就这么点儿，慢点倒，细水长流，知道吗？哎，知道了。来，你的 Next。我就是要气掉了，一直扭开。你有病不？啊，整这死出，那娃是不是参差？错了，你个死变态！不整了。给你了。谢谢。什么声？你们锵。Next。谁叫我缺德了，吐口香糖？那你整那死东西遭报应了吧？哎呦我操，这家狗子啊！他要走狗屎运了。哎呦我操，你变态吧？现在不整家人，又整这死东西。算了，赶紧回家洗洗鞋吧。真倒霉。傻儿。我今天非……哎呀，那不至于，回家，别整了。小心肝。你没完了是吧？能不能好好说话？小心肝儿，我还小宝贝呢。这不纯大傻子吗？我说的是小心肝。不是你没完没了了是吧？你老整那声带那拖那声干啥呀？服了。哎，小心。我又不傻。Next。我要吃这个，放那儿放回去。吃这个。就是要继续掉。Next。没你干啥去啊？我刚给我孩子挤奶。凉了吧？啊，是有点。凉的现在孩子不好，那你冲热的。那咋整？那也不能乱配呀。不够兄弟吧？来，喝杯牛奶。哎，小飞棍奶呢？哎，BB，我兄弟一听小飞棍，他就这样。有问题吗？小飞棍来了。